不易，维护你我之的权利。我是赖丽英赖小英，今天来宾大家看到的是前内政部长李鸿源老师。丽英好，各位观众大家好。老师好，老师也是美国爱荷华大学土木暨环境工程博士硕士。是的，那很久以前了。好，因为今天有专业的东西要来请教部长哈。好，那请各位朋友进来的时候先帮我们先点按赞，然后并且分享连结，然后如果有任何意见的话可以在下面留言哈，然后我们部长也会随时的回应给大家。好，那请大家进来要按赞留言哦哈。那准备一起来当陪审团，行政院长苏贞昌终于要辞职下台了。事实上他在2005年因为一件事发出毒誓，说要退出政党政坛。那我们会原因重现让你知道。那一位重要的阁揆一旦是没有诚信就不会被人民所信任，所以今天等一下请部长也来还看看还记得这件事情吗？好，那另外呢，美国第八度军售台湾就是$1.8亿的火山车载布雷系统，加上共军最近频频跨越海峡中线来侵扰台湾，那当兵呢要延长役期1年。好，所以有人喊呢，当兵的当官的小孩先去当兵，让大家看不要把狼的阴那西北料。那另外继续还要追踪桃园航空城的怪现象，就是有人说当地出现了重污领取巨额补助的事情，我们带大家到现场去调查。好，那讲到行政院长苏贞昌，他今天在跟蔡总统的例会当中就提出辞呈，预计周五的时候在立法院总辞。但是他2005年呢，当时就曾经说过要退出政坛，那后来就发生了骗神明的事件。好，那我们现在请大家先看一下当年的这个新闻报道。蔡英文，请你出来说明一下，你们民进党做的这些事情是不是违反宪法，侵害人权？爱红屡屡使用侧翼在背后操作下指导棋，牺牲打的卫生纸战术食髓之味，将政治生命向全体国人表示我们的决心跟负责。2005年台北县长选举爆发走路工疑云，苏贞昌为罗文家担保，这幕令人印象深刻。当时苏贞昌还撂下这句话：如果罗文家有买票或受益买票，我苏贞昌也退出政坛。罗文家声泪俱下，同时苏贞昌用政治生命相挺，但后来判决出炉，被告罗文家支持者洪志雄等5人判刑定谳，苏罗两人没信守退政坛，官反越做越大。如今这段话听来实在讽刺，苏贞昌也退出政坛，退出政坛。哦，千呼万唤总算下台了他现在是万夫所指了他不下台都不行，因为实在他牵扯的这个让这个民进党大败，让整个国家的这个国政没办法顺利的运行我认为其中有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因为元月一号的元旦，蔡英文才说很保留发现金，用白话文说可能不发现金了，结果他3号就为什么先斩后奏，直接宣布说要发现金，这个惹毛了蔡英文让蔡英文感觉到他彻底的跛脚，所以也是造成他一定要下台的一个很重要的一根稻草。他们民进党现在还在搞算计，还在搞谁接阁揆他们两个谁对谁不爽真的全台湾民众没有人关心我觉得身为一个行政官员，做一天和尚敲一天钟，我觉得应该要立即，行政院现在上上下下应该要立即把如何发现金的方案以及整个流程完善的规划出来，这才是民众最关心的事情。我想这都是阴谋论的说法，就我们所了解之前都没有听到这样的讯息。这个发现金的决定，府院党团大家立场都是一致的这个并没有任何所谓谁先谁后的问题，大家同步来做这样的一个努力。好，我们线上点名一下彩晶还有叶子编庆章蔡要选一个可以挡赖的人，挡赖的人好，李彩晶万隆一定要除恶务尽，还有这个小峰峰
好，庆章李莉莉 ，Hello， 大家好，好。老师啊，这个刚刚他这个已经在2005年，因为走路工事件，就查到那个源头，竟然就是绿营的人的办公室主任，这个走路工发放现金，而且被起诉，但当时是这个周习伟当上县长，那后来呢？2018年选台北市长的时候，他在保身大地前说这个不，2010年不选，到2018年就又回过去选这个新北市长。这个我觉得这人民怎么相信他呀？我想当然这样的话，很多的政治人物都讲过嘛，那当然苏院长这么多年来可以让他退出政坛的理由很多了，那我是觉得很遗憾的是，大家居然把他简化成因为他说要发现金所以他下台，他要下台真正的原因是我们的能源政策，我们的每个政策全都错了，他把国家导到一个非常错误的方向，这才是他应该要下台的最重要的原因。谁管你要不要发现金，那根本不是重点。所以我也希望这个蓝军也好，绿军的朋友也好，我们把问题点向到底台湾发生什么问题。这个院长下台是因为他把台湾带到一个错的方向，今天总统要负责任是他把台湾撞向六座冰山，这才是我们要来讨论的六座冰山。我常常讲最近这个蓝军大胜，所有人都跳出来很高兴说我们要谁谁谁要出来选总统，他的民调很高，可是我想说与其谈谁有可能出来选总统，我们要不要先谈2024年那个总统他会碰到什么样的烂摊子，这才是很多才必须要谈的嘛。我们的能源政策，我们的 ECFA RCEP， 我们的负债，我们的公务员文官基本上被摧毁，两岸搞到快要打起来了，是我们要被人家课碳税5000亿到8000亿，2030年碳税，这个才是我们要谈的嘛。是结果大家还在谈那6000块，那六千块没什么好谈的。我觉得蓝军也不要太高兴。其实我看到苏院长下来，我是觉得说，那这样子2024的选战好像比较难打了一点，好像变得很困难打哦。因为他留在那个地方，其实就是一个非常不好的示范。当然，为了蓝军好，我们希望他留着；为了台湾好，我们希望他赶快离开，是让一个对的人。在这起码在2024希望能政权移转，在政权移转以前不要再犯错误，赶快把这艘船移到一个比较正确的方向，正确方向，我觉得这才是一个为了台湾好的一个健康的心态。是 这真的要快耶，已经快要没有时间了，已经几乎我告诉各位已经来不及了，那座六座冰山就在那边，我们今天要刹车已经刹不住了，是撞上任何一座都会让台湾付出非常惨痛的代价，是更不要谈军购军售今天一直在刺激中共，是这个，我是觉得这个都是我们才真正要很专业的、很认真的啦、很理性的来谈。是好，六座冰山今天会谈三座，好，我们现在来好好来看一下，先插播一下啊，就是跟超征还钱渔民不一样哦，就是劳动部他开办劳工纾困贷款，每人最高可以申贷金额是10万元，贷款期限3年，年利率只有1.718%。前六个月只要付利息，后面六个月就本息再还哦。那这个土地银行统计，现在已经准备要申请是已经在核申请超过了118亿元，那换算呢就是有11.8万户来申请这个10万元劳保纾困贷款哦。那如果资格全部符合的话，在过年前就可以拨到这些人的户头当中，不过这个申请的借贷已经是结束了，已经截止申请哦。那讲到这个钱，大家对超征政府怎么乱花钱其实很有感呢。所谓超征就是课的税变多，赠与税啦、房地税、营业税、银锁税、交易税变多，这些每一分钱都是人民的血汗钱。是，但是我们看到四次的特别预算，包括前瞻计划7700亿，结余到去年底为止哦，
新式战机采购，这个是2500亿，纾困振兴8400亿，海空战力特别条例2400亿，通通都是用举债来因应，哎，而且这八年间已经增加高达2兆元的负债。今天呢，这个苏贞昌的脸书写出说，我们的负债，也就是蔡总统哦，蔡政府的负债，我们可能要看一下这个手板。我们看一下这个手板哦，这边他写说，蔡政府会持家哈，增加债务仅马政府的1/5，包含特别预算。马英九净增加举债是17344。哦，亿元哈，平均每年净增加数2168亿，蔡英文是457而已，这个应该是假新闻哦哈。然后农历年后普发6000元，还有台湾仍然拼出好经济，这个我真的是觉得，你行政院长为什么要这样一手遮天，不把事实讲给大家听呢？现在每个人只要一出生，一个人负债就已经高达将近26万元。好，那这个已经是有很多专家学者提出警告，尤其加上劳健保的潜藏负债18兆，总共可能会达到20兆元。这实在是天价，这要还多少年才还得起啊？好了，我跟各位说明一下哈。为什么前瞻基础建设？为什么很民进党最喜欢用特别预算？因为已经超过举债上限啊！举债上限就是我们的政府的预算法规定，你超过举债上限，你就不能再借钱了。所以他当初呢，6年7年前，蔡英文刚刚上来的时候，就弄了8800亿。对。然后通过一个特别条例，就说没有做这8800亿，台湾就要完蛋了。那8800亿，听说这4张 A4 纸就写了8800亿。我请问你，中间讲说一半要拿去做轻轨，对，我请问你，我们盖了多少条轻轨？有用到4000多亿吗？你觉得南部需要用轻轨吗？就最后你会发现什么？这些钱都到哪去了？成立一个什么元宇宙部啊，唐风部，200亿。后来我请问你，当初在讲前瞻基础建设的时候，有说要做这个部吗？没有啊。这个部跟基础建设有关系吗？是，没有。好，后来发现说啊，原来这个林志坚的棒球场，2亿是市议会通过了，10亿是你前瞻基础建设来的。那我请问你，那就变，现在就变成什么？我的前瞻基础建设原来是你民进党的私房钱嘛？对。你只要跟我同党，你要多少钱我都给你。我记得刚刚开始推的时候，我有一个以前的老部署，是南部的某一个局长，他有一天他碰到我，忧心忡忡，他说老师，我跟上面要了20亿，结果合下来200亿，他说他已经快疯掉了，多十倍，他说我一天一餐只能吃3碗饭，结果你一下来给我20碗，跟我讲说你在这一天要给我吃掉，我请问你我怎么吃？对啊，就这件事情一发生以后，一堆的基层公务员离职。为什么离职？你把钱乱花是要负行政跟刑事责任的。对啊，而且他们也不愿意看，也有良心的公务员也不忍心看到公帑这样子被浪费掉。是，所以你就会发现说，这样子拼命的举债，其实我告诉各位啦，各位年轻朋友，刚刚讲的那些债，告诉各位是欠谁的债呢？欠你们的债。对，我们没有欠，我们没欠外国人的债，我们所有的负债都是把子孙的支票预先开掉了。所以我是觉得，所以年轻的朋友，你们要弄清楚，当我们在谈举债，有一天就是你们要来承担。今天大家讲说，当然劳工朋友很辛苦，我们要给他低利贷款，这个我觉得早就该做了。对，没错。可是你们有没有算过？我昨天碰到一群比较财经专业的一群专家，他们讲说在10年之内，我们的公保、劳保、健保全部会破产。对，全部会破产，迫在眉睫。那我为什么？你看今年出生13万人，有史以来全世界最低的出生率。对。然后呢，赚钱的人越来越少。然后花钱的人越来越多，老人越来越多。那你今天说超增的，对吧？6000亿、4000多亿，对。我请问你，
一个有为的政府，在你在写预算的时候，你不可能让它发生超收4000多亿。就表示说你当初的预算编的很草率。对，好，那你发出的4000多亿，你的 priority 发6000块给我们，我们非常感谢。但是我常常有一个论述是，你有一袋种子，你要把煮成一锅饭呢，还是要把它撒成一亩田？我4000多亿在好在一个大企业家，他可以拿去赚好几兆，这是一个企业精神。是，结果我们今天的政府的它的程度仅止于我把这一袋种子拿出来煮了3锅饭，然后让你们我们每个人过年的时候一人吃一碗饭，就是这6000块，吃完以后就没了。哦，那我请问你，当我们负债这么多的时候，你手上有4000多亿，一个专业的政府应该想的是，我这4000多亿如何把它用在一个对的地方，创造更多的利润，把我们欠的这些债还掉，还掉，对，而不是说我今天发给你6000块，大家拿到6000块。啊，当然很高兴的哈。对了，你可能过年前，你可能3天就用完了。对。然后你用完以后呢？整个学费就没了。那我请问你们，以后怎么办？是。所以从这里面就会看到他的不专业，是跟在编预算的草率。嗯。而且这里面其实有太多东西不是在批评他们。嗯。我真的奉劝民进党哈，专业一点，拜托拜托，做坏事也专业一点。不要把这一代本跟下一代的本都拿来花光，我们把子孙的支票就这样子给他折腾完了。我请问你，台电已经赔了几个资本额了？几亿？什么几亿？几千亿了？几千亿？台电赔了几个资本额了？中油赔了几个资本额了？好，那当然我们没有感觉。可是我告诉各位，等你有一天台电赔不起的时候，台电说对不起，我关门了，我倒了，倒闭了，那我们怎么办？他倒闭了，那还得了？因为这个就是我们今天是用老百姓的纳税钱去让他赔2000多亿，一年这样赔。对，我告诉你，有一天我们是付不起的。是，没错。那当你付不起的时候，那怎么办？是，那这是一个大有为政府该干的事情吗？不是，不是把钱花掉，花6000块给我们。我告诉各位，也不要感谢他们，那是我们的钱。对，是我们的钱，一点都不要感谢他们。但是我们要挑战他的是说，我宁可你把这4000多亿拿去给我赚4兆回来，我还跟你拍手。企业都做得到哦，企业我跟你讲，你随便找个做生意的人，他都有这个本事。我就不了解这一群人，号称国家的领导，是他的程度就仅止于民进党这些立委的程度。就仅止于什么时候要花，我要花多少，对，这实在太可笑了。然后计算在选举前多久时间发放，太多，这是好可耻哎，很可笑了。我跟你讲，真的，各位年轻朋友不要再被骗了。是，很高兴的把钱领了，那是我们的钱。对，但是我们要谴责他们，事实上政府不是这样子在运作的。是，这个政府这次花给大家发给大家6000块哈，其实不是4000多亿这出来的，是当中的第四部曲，就是蔡英文所讲第四部曲1800亿当中还预留了400亿以备不时之需，他是这样讲，其余的1400亿才拿出来发给大家。那这个呢，就有一群良心的立委哈去把这里面的谬误跟错误给揪出来。我们现在来听听民众党团他们开记者会怎么帮大家精算这个钱怎么乱花的。你一手说超增，然后宣传你的经济表现亮眼，另外一手在整个国家债务的部分，其实特别预算的常态化，国债中屡创新高，今年即将迈入6兆，每一个人平均的负债要达到26万，这样子再留子孙的一个政策，大傻逼的政策，前瞻8年8400亿，纾困特别预算、国防预算连年攀高，这些都是向后代子孙的口袋里拿的钱。如果有相关的税收超增，是不是应该优先来做相关的这个还债的部分？到底补贴台电是不是为民进党的错误的能源政策来去做买单？其实这个大家都显而易见，为什么要替民进党错误的政策还要全民买单，甚至要再留子孙？另外1400亿的部分，其中这个
1800亿的部分，其中先框400亿来做不时之需，1400亿来作为全民发放的部分，这个数字是怎么来的？其实行政院都没有讲清楚、说明白，甚至在整个税基剩余上，还要另外在账面上举150亿来去做相关的发放。我想这个就是现在目前最大的问题。之前造成我们莫大负债的这些特别预算，合理吗？一点也不合理。好，我们除了哈讲白了，这个防疫是没有办法之外，哈，这个有点是蔡英文讲的哈，钱花在刀口上哈，防疫必须嘛哈。那另外像这种前瞻计划也是8400亿哦，但是它跟所谓这个当时所谓要编这种特别预算，必须用在国防紧急设备或战争或经济重大变故或重大灾情、重大政事有关系吗？我们只问所有的人，前瞻预算的8400亿到底大家感受是什么？花到哪边去了？你明明都可以要去多还一点债，你已经有宽裕资源，但是你还是不还这个债，还是不还这个债，所以这本来就是一个财务管理的这个失当。这一次4500亿里面有哪一部分是拿来还债的？请教你哪一部分是拿来还债？你连还债的能力都没有，你只能补小洞。我想以劳保的事情来看哦，我想我们很早前就提出来，行政院院长哦，在这个他的任内3年内哦，从来没有提出一个劳保改革的版本。那到目前为止呢，劳工心里面想到只有那6个字，就是这个政府不倒啊，劳保就不倒，这是8个字，不是6个字。但是我还是希望大家面对劳动部现在唯一的版本叫做政府负最后支付责任劳保的改革。苏院长，如果你不想改革，你也不敢面对劳保的大亏损，请你就离开现在的位置，请你就不要再恋战，你要当这个所有的这个全国哈一人之下哈万人之上的一个大这个大院长，请你离开这个位置，让敢改革、愿意改革、为世代这个问题来提出解决方案的院长。这是第一个沉重的呼吁，也很沉痛的表示，这3年来没有看到你的努力，然后只看到你说我这个第一年已经拨补劳保200亿，第二年300亿，今年用450亿。我想请教，这1000亿要拨这个劳保健保的亏损，能够占比多少？不到1%的占比，你大言不惭说我的4500亿里面有照顾到弱势，有对待这个过去造成的这个问题。你不用法治性，不用这个可永续性的方案来解决问题，你用这个1000亿说你会来额外拨补劳保健保亏损，你在骗谁？你在骗3岁小孩。没有人用这种方式来解决世纪大这个大负债、世纪大窟窿的。好，刚听到说发给大家现金，竟然还要再举债150亿吗？这大家听得下去吗？还有劳动这个劳保改革一直都没做哦，听说最快是2028年可能面临破产。嗯，那不是有一句话说，国家不倒，政府不会倒，劳保就不会倒。现在他已经改口叫做要政府负最后支付责任。其实，在过去20年来、30年来，我告诉各位，有多少政府破产过？阿根廷政府，包括南韩政府，包括希腊、西班牙、意大利，事实上很多政府是会破产的。我只是提醒大家，台湾一定要把自己走到那一步吗？大家去看看过去这些破产的政府最后的结果是什么？我觉得今天我一直在担心，我刚刚讲，对，那六座冰山，我一直在谈的叫做财政纪律。是，财政纪律从蔡英文上来以后，你看从前瞻基础建设，从开始这个钱这样子乱花，这样买武器，然后这样子错误的能源政策。是，其实今天台电为什么要举债？今天为什么要走到这一步？因为错误的能源政策。谁告诉你2025你可以把核电厂全部关掉？是，你根本做不到。对，然后煤30年买了这个天然气，30年买的契约都签了，风电也跟欧洲人把不平等条约全签了。请问你2024年那个总统希望不是民进党？嗯，可是问题是，那他签的合约你认不认？对。你还是要认的，是。那你要认的话，问题是你怎么收这个尾？对。
对，所以我是觉得说，假如民进党你们希望2024年大家还支持你们，不在那边，不要在那边装可爱了，提出一个政策，着实而精非，告诉我们你的能源政策是什么，你的两岸政策是什么。他说他还是非核家园呢，而且规划到2030年。我凭你，我告诉，不是说我永和反核，我们是理性的来看这件事情。这个非核家园的祖师爷叫做德国，德国今年已经说我的核电厂全部延役。为什么？半年前欧盟说核电等于绿电，大概两一个月前联合国说核电等于绿电，但这个在国内都不讨论。全台湾、全世界只有一个最勇敢的国家叫台湾，是说2025年我们要把核电厂全部关掉。是，然后全部要关掉的同时，我们的绿电根本在哪都不知道。对，所以这就是我们最可怕的地方。对，然后就是。然后因为这样子就烧煤，碳足迹就越高，碳足迹越高，我们就要被课碳税。好像今年十月就欧盟就开始，今年对，2023年开始试算边境碳税，2026年就开始实施。以国台湾台大能源中心给我的数字哈，台湾人这样子继续混下去，2030年8000亿，碳税，2030年就来了。对，我请问你下一个总统？对，你怎么面对这件事情？而不是你还不是说从头开始，而是已经被民进党把所有的局全部搞乱掉了。对，今天燃料棒送回去了，今天核一、核二、核三，他就要把你关掉。对，然后你今天买煤也买了，买气也买了，什么事情全做完了。对，然后呢，台电就是2000亿、2000亿这样子在贴。对，我请问你那个人怎么办？是我们后代子孙怎么办？你各位年轻朋友，你们还敢相信民进党吗？太可怕了！更不要谈说什么又要买武器，又要让我们去跟中国对干。我这简直最近这六个月来，真的是匪夷所思。真的，我们不知道说一个正常的人，你只要稍微有点 common sense， 你都不会去做这种事情。对，可是他就真的这样子做。你看裴洛西一来，我们海峡中线的共识不见了，感觉快要战争了。对，共识不见了。对，那你觉得这件事情，共识，大家觉得不重要吗？很重要。我告诉各位，很多外资不投资了，很多外资跑了。为什么？第一个，从国外看，你们台湾已经是战区了，所以当你外资来台湾投资的时候，他要保战争险。那这个险，他是基本上人家为什么要保？他在台湾不能赚钱，他来干嘛？对，所以大家不要以为说哦，我们台湾没事啊，也不过就共军在那边绕一绕啊。可是你没有想到这件事情会对我们的经济影响是非常大的。是，所以我是觉得真的奉劝各位年轻朋友、电视机前的朋友，请你们想高一点，想远一点，不要被这6000块骗的了。真的，那个6000块根本杯水车薪，根本是杯水车薪了。对，他发给我们这1400亿，他随便一个前瞻计划、基础建设就8000多亿去了。是，8000多亿是中央政府的预算，还没有谈到地方政府的配合款，又是8000亿，就1兆6了。对，我觉得这才是我们真的台湾要面对的财政纪律。我们要面临破产，我们要面临乌克兰化。老师，破产会怎么样？为什么？如果南韩像破产，那破产以后，你的台币1毛钱不值，台币不值。对啊，那我还赚钱干嘛？就是你台币就是变成币值了。那你怎么办？我跟你讲，你国家没有任何 credibility， 你怎么办？你怎么跟人家做生意？是，但是人家韩国在亚洲金融风暴破产，可是人家今天站起来把我们跨过去。这个才是我们要学习的嘛，是让大家不要觉得啊，也不过就负债嘛，你看也不过就举债几兆、6兆、10几兆、20兆，我告诉各位，这个都是我们还不起的钱。是，我记得前财政部长还是土地处长还有出来讲说，我们的举债还没有到那个临界点。对，所以请大家放心，我真的觉得。他怎么算的？你要是摊出来，你要是一个某一个大集团的总裁，你的财务长跟你讲说，我们还没到破产的边缘，你会把这个人 fire 掉？会。
就是这样子嘛，就是说你怎么会觉得说我们还没到临界点？我请问你到了临界点的时候你怎么办？是已经告诉你嘛？不，刚刚那个数字是你们讲的，2028年我们公劳保要破产的。对，2028年还几年？快了，真的快了。五年，我告诉你，劳保破产、公保破产、健保破产，然后民进党六年前口口声声说我们要把公务员的年金砍下来，好，结果呢，砍省了180几亿，把所有的公务员折腾的半死，好，结果造成什么，你知道吗？我今天台大找不到老师愿意来，找不到，因为我们是国际市场，是，你的这种薪资，我们的薪水本来就是人家的四分之一，你再发现说退休以后你剩下六成，他怎么来？所以我们真的，我们今天中午才开会，真的找不到半个人。20年前我们一个教授出缺，会有200张全世界的顶级的博士来申请，是，现在找不到2张，没人要来，为什么？我到台湾来，结果发现你们的薪资结构是这个样子。我去大陆、去韩国、去新加坡、去香港，我留在美国，我的薪水都是台湾的3倍。他为什么要回来？天哪！然后呢？这不过就180几亿。然后今天警察不敢退休。那警察不退休的时候呢？那你今天新的警官就上不来。对。那治安怎么会好？是。他士气就很低。对。也不会，就大家在讲就是180几亿，是，可是你看他们一下子4600多亿就这样子丢出去，你觉得看在这些人的手里，今天台湾不是说公务员薪水太高，台湾的公务员薪水一点都没有太高，今天是劳工薪水太低，对，劳工薪水太低嘛，所以你今天有为的政府是如何让大家的薪资提高，对，而不是把公务员打下来大家共产，然后又超征又举债，然后再告诉我们说，我把你的薪水压得这么低，然后我超征了4600亿，你不觉得整件事情很讽刺吗？对，很讽刺。那你今天假如是一个专业的政府，第一个我不会超，我不可能，我的这个当初在做预算的时候，我不会发生超征4600亿这种事情。对。然后呢，我会让这些钱反映在你们的薪资里面。哇，那多好！譬如说，你一个年每一个年轻人，你每个月薪水增加个3000块，5000块，我假如是一个专业政府，应该是做这件事情，对，而不是说你在写预算的时候啊，发现说，哎呀，糟糕，不是糟糕，哎呀，我怎么多出4000多亿出来？是，那我要是一个专业的人，明年超征，我要是一个专业人，就告我就问你，你的预算是怎么编的？是，你知道我们内政部我在的时候1700亿一年。我们要写那本预算书哈，从地板要堆到天花板，我要花半年，我们要花半年写那本预算书，我们要去说服行政院、立法院，让我们通过那些预算。那些预算就告诉你，我编了多少钱，我就要花多少钱。结果他现在一党独大之后，本来行政效率会提高，变得懒散，干脆就不用写了。现在就是听说随便花，前瞻基础建设4张 A4 纸，8000多亿出去了。天哪！我1700亿，我1700亿花了我半年，而且是所有的全部的人，大家一起来编那个预算，我要去说服立法院，我要说服行政院，这个才是一个负责任的政府该干的事情。是，所以你就看我实际上看他们这样随性了，我就觉得这个政党我很难想象，这么随性，每一个政策就是我花6000要不要花钱，在一个礼拜之内可以完全转弯。对对，然后我们这个专业哈，这个半年三四个月前吧，说要从南势溪越狱引水到石门水库啊，讲的跟真的一样，结果有一些人反对，结果隔了3个月说啊，对不起，误会一场，不提了。谁啊？哪一位官员吗？就是说整个水利署的政策就转弯的，就是说啊，有人反对，好，我们不提了。但是我就很。我们很纳闷，以前我们在做这样一个计划10年，是我一定要做10年的分析、水工模型试验，各种情况都做完以后，决定说好干了。对，10年，结果他们从天上掉下了一个计划，然后一看风向不对，然后第两天、两个礼拜以后发一张新闻稿说误会一场，没了，这是儿戏呀，那会搞死多少公务员？就我刚刚一直讲。
前瞻基础建设当初讲一半要做轻轨，四千多亿，我请问你，你轻轨买了几条？你告诉我，你做了几条？然后你的钱都到哪里去了？我们今天也在讲哈，今天我们来做个比较，希望你们去比了哈。这个今年大选以前哈，这个云林县拿了多少钱？屏东县拿了多少钱？一个蓝的，一个绿的。是。同样的直辖市啊，台中市拿了多少钱？你桃园市拿了多少钱？这是今年大选以前。现在选完了，这个新竹从林智坚变成高虹安，对。桃园从郑文灿变成张善政，我们就来看，今年张善政拿多少钱？去年郑文灿拿多少钱？今年新竹市高虹安能拿多少钱？去年林智坚能拿多少钱？你觉得呢？你觉得你可以不生气吗？是。为什么这个钱变成某一个政党的私房钱？私房钱。然后太可恶了。然后所有的债我们来背，不是我们来背，年轻人来背。对，年轻人来背。因为我们已经老了，我们要退休了，这些债是未来你们这些年轻朋友来承担的。好，老师讲的都是现在进行式哦。如果现在美国正准备把台湾乌克兰化，而且已经宣布对台军售14套火山车载布雷系统，这就是说在10分钟之内就可以埋下13000多颗的地雷，不用到1周，台湾就变成这个地雷的警戒区哈。那这个是美国要正在对台湾做事，我觉得这个事情要很警觉哈。那加上兵役延长这件事情，对，那是美国的意志，据说是美国意志让兵役延长这个一年哈。老师，我们先听听看这位蔡妈妈好不好？她非常非常忧心，她是挺绿的哦，但是她儿子在军中因为发生了这个打靶死亡事件，18周，军方就说他是灰色思想自缢身亡，结果上了法院，到现在10几年了，民事国军的部分国防部判赔148万，但是刑事的部分是一审是不起诉。现在蔡妈妈在意，她希望把儿子死因给找，真正死因找出来，就确认是被加工死亡的。那这个部分法院还在审理哈。我们先来听看蔡妈妈她对于延长兵役还有这个美国对台湾的状况，提醒大家要觉醒一下。你兵家做这款的囡仔是谁？带头，先去当职业军人。你先带头当职业军人，你背谁的囡仔？甘愿来去服从恁讲的，一年多不要紧。好，这是我的想法，我的看法。我不希望说我们当官的人都永远用那一种把人家戏灭掉的角度在对待，而且我家背生囡仔起码十个人，我生一个、两个尔，这人要做家上去做兵啊，要上战场，那无可能的啦。民进党执政乱七八糟的在执政，好像全部的事情都由他们自己讲了就算。他们通过了就是算，他们想什么他们就要通过就算了，他们有在真正听到关心到人民真正的想法吗？没有。蔡先生的案件到现在啊，国家都没有给我一个公道的交代啊，也没有公平审理啊，这是我一直对国家觉得对人民的不公不平的事件。蔡先生那个民进党正讲实在话，我们是挺民进党哎，我们是前面挺民进党去执政，希望他能够为长久以来这个军中有冤死的案件全部都重新审理、重新调查，然后他们既然没有做好，他们所做的全部都是半套，军中一定要有一个窗口，而且这个窗口必须一定要有真正亲冤受害家属的人在里面，是我们要来带领他们，来怎么去处理这个军中里面长久以来的黑箱作业的任务，不是他们来引导我们，一切都他们要引导我们做，那就跟你现在的讲的那个什么司法改革还是一样的假意，
希望真的政府，不管是国民党、民进党的政府，你们执政，你们真的要听到人民的声音，你们要重视人民真正的意见。你们不要民进党执政，你国民党去批评他，然后民进党执政换国民党，批评他们。我是觉得他们两党这样子比来比去都是很烂啊。我不希望我们台湾是一直被国民两党这样子玩弄。国民党有很好的立委，民进党也有很好的立委，但是我们希望这些好的立委能够再继续执政，但是我们不希望人民不要乱，为了他们的选票，就是因为这是他是国民党、民进党，就是不能上战场，一定不能打仗，这个一定能够谈的。你蔡总统在这时段，我还是觉得说必须一定要跟中国的好好谈，我们不要全部都是听美国的意见哦，因为我们不是美国把武器丢给我们，然后我们当炮灰，然后我们台湾人就要为美国来牺牲，这一点我真的是没办法接受。好像听了很难过哈，就是如果真的有一天台湾变成是战场，那我们这些可以预先到、可以预先阻止的，为什么不阻止？老师，你觉得？乌克兰哈，就是一个活生生的案例。大家假如以目前的局势演变下去，只要一个擦枪走火，台湾就会变成第二个乌克兰，这是大家想要的吗？而且乌克兰是个大国，它可以开车跑波兰，跑到很多国家地方去。我们是一个岛，你哪里也跑不了。对，乌克兰跑出1000万难民呐、啊！我请问你们，我们要用飞机能飞出去2000人，全部跳海了，就很厉害了。所以我是觉得，我也不明了，民进党为什么你一定要去用意识形态操作两岸关系，他用意识形态操作能源政策，让我们没电，让我们一大堆的问题。他用意识形态操作两岸政策，没事你去惹他，惹到最后，然后你就说他来打我，然后就说我们要布雷。我告诉各位，在国际上已经不准再布雷了。我觉得那美国人要卖这个东西给我们，难道我们不能 say no 吗？对，真的非常邪恶。你要卖、你要卖飞机给我们，我们 OK， 我们感谢。好，我们有最好的飞机、最好的飞弹，那保护我们自己。我请问你要在我们的岛上面布雷，这是什么意思？我也不懂。对，台湾要是走到布雷是什么意思？已经到了陆军的巷战，两边接战了。可是到了那个时候，台湾早就完蛋了。是，所以我请问您，你买这1.8亿的这个布雷系统有意义吗？那布雷是布在路上，布在路上的，那谁都会碰到。哎，对。今天不要讲什么金门还有几千颗地雷还没扫出来了。是。那你今天，我的美国人有他的算盘。对。我也不理解，当美国的利益跟我们台湾的利益冲突的时候，为什么民进党永远没看到台湾的利益？对，尤其这种东西是绝对不可以允许发生的嘛。对，你要买去买飞机，你要买飞弹都可以，怎么去买一个布雷系统？你要布在哪里呢？布在蔡英文你家吗？把你家围起来，这样好了。什么太好了？我们都会有可能走过去。对对，这开玩笑，这简直是在开玩笑。对，简直在开玩笑哦。真的是我没有想到民进党会无知不专业到这种程度。是，好，那这个老师的让大家有一个思路去理清，而不是像绿营所说啊，大陆不会打过来。我到现在还听到这种说法，好，这真的是不要乱开玩笑。大陆会不会打过来？第一个，你不去招惹他，他也没有必要打你。对，我再提醒大家了哈，我们一年42%的货物卖给中国大陆，我们每年从中国大陆赚1800亿美金，它是我们最大的金主，最大的客户。各位，假如你是做生意的人，你会每天对你最大的客户给他丢鸡蛋吗？不会，不会啊。可是我们就来不及了，那我们就每天对我们最大客户丢鸡蛋。对，然后你说他不买我的白带鱼，不买我的月饼，不买我的文旦，刚刚好而已啊。是，好。
好，我们接着下一题哈。桃园航空城是史上最大的征收跟开发案哈，大家都知道。那我们现在就接到投诉，有为了领补助重污的情形发生哈。110年住户陆续获得了补助，但有一群人专门赶在103年前，明知道地要征收，却还在空地上面盖出了房子，领取了巨额补助。而这个部分呢，它的美感就在内外墙、地板都铺大理石，可以领到比较高的补助。我们到现场去调查，去也访问了这个桃园市政府，待会一起来让大家了解。我们先到现场去了解一下。就是他。对对对对，这两栋都是。看到很多求助无门的那些被强征破迁的那些，就是大家的评点都不够，对，然后在这个补偿相关的，就是说你还要贴那么多钱，还去贷款，嗯，很多人甚至说他一辈子辛苦白费了，对，他可能50-60岁想退休的梦想，现在可能要到80岁还在还贷款，是的，这个状况跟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两栋哈，对，它只是其中的案例而已，好，就明显的不一样，它不是在地居民住了40-50年的老房子。对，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美感是在这边哈，就它的评点为什么会比一般的住户高，就是因为它的建材外墙，就是大理石墙面哦，对，好，大理石墙面。花岗石的这种墙面哈，对，它的你看这边是打磨过的，这边是没有打磨的哈，你就看得出来它的材质是讲究的。至于说它还能不能再用啊，这就是另外的一个要探讨的美感了。对，我听说啊，这个有从里面锁上的，然后它如果重屋领到补助之后，就可以整个再把它拆走，再利用。对，到别处再去种出房子，所以说很多美感了、啊。对，那它的评点，因为建材的不一样，所以它计算的就是千点起跳。对，你一般的民宅可能就是百点，百点哦，顶多百点，差的就是这么多倍，摆在眼前的事实就是这样。那为什么都有这些这么内行的人？你看这样一拍，你就知道里面是空的了，空的，真的，空心的，哦，一般你说这么高贵的一个墙面玻这个瓷砖，好，它里面一定要实心柱嘛，嗯，你一拍就知道里面的空洞回心有回声有多大哈，那有没有什么 mega 在里面，大家自己去想啊，好，那很多状况就是说为什么都有这些来行郎会在知道补助的条件之后来这边拿这种超高评点的建物出现在这里，嗯，那随便的这个几倍几倍的补助款，嗯，或是区段征收之后拿到的，就跟平民老百姓在这边求助无门的完全条件不一样。对，那他可以拿走几千万，老百姓却只能拿到100-200万，对，还很卑微，对，还要再去贷款，他一辈子的记忆被你强征了，被你破迁，被你拆掉了，嗯。而且根据这个在地人说，这些其实都是合法的。它的美感就是外墙、内墙、地板都用大理石，那这个大理石的评点就是1000多点起跳啊，所以整栋这个面积沉下来可以拿到千万补助，甚至数千万。那监视器它故意多装置，而且还是烂的。哦，监视器也是要造价赔偿的。对，而且它故意，你看装了。就是随便装的而已嘛，里面那个都拆了。对啊。哦，拆走。这些都是要东西，都是要点，都是要赔的啊。对，都是可以补助啦。以前你看到这些小树苗，每一棵都是有钱的哦，每一棵都是钱哦。地上物啊，对对对，地上物，每一棵种的小树苗都是钱，这都是来行郎家栽的啦。哦，知道种这种树种比较多，一棵一棵都是钱呐、啊。点石成金，点土成金了、啊。我看他写什么航空城公司嘛，哦，没有，他可能是公司吧，公司兼住家吧。哎，看起来不像住家，没有，我们要了解一下，就是说这些他是真的有住人还是？这个我们就还是他就是种房子来给人家征收的，这个我们就不清楚了。你有看过有人进出是？有啊，有。是公司很多人还是？这个。不会去注意这个哎、欸，哦啊，反正已经很久没人了、欸，对啊，已经很久没人了。因为我看他门口贴的就是房屋跟土地买卖公司嘛，他写什么航空城公司嘛，我写三个对吧？
好，谢谢。您所拨的号码目前无法接通。这件事情我们跟桃园市政府查证，了解到这画面上的两栋，其中有一栋就是外面看板写着这个桃园航空城投资公司，那实际上它登记呢就是一个仲介公司，是三个人合法登记的。那这个仲屋的这个情形，我们简单讲仲屋，就是因为它是在101到102年之间盖出来的，但如果我已经知道那边要被征收，一般人是不会再盖房子。那让大家看一下这个评点机制，这个是桃园桃都盟提供给我们的，我们大家请看103年的评点跟105年比较，上面的蓝框框很多都是建材跟外国大理石，它蓝框框呢，这个外国大理石随便一平方公尺的这个大理石就是4000多3800点。好，那因为有人发现，因为一般住家不太会用这种太高档的这个建材跟装潢，所以很多人提出反应之后呢，评议委员会就在105年的时候蓝框框不见了，也就是说这些全部都变成一般大理石的评点机制。那另外呢，对于这个有些评点也就降下来了，譬如说像这个是外国大理石就没了嘛，然后砖造的房子就从800多点降到480点等等。那所以桃园市政府是回应我们说，即便它是重房重出来，它也是合法，因为它是在105年之后全部引用这个刚刚没有蓝框框的那个机制，那到110年才开始零补助，那110年底预计会发放完，所以全部都是用后面这个105年统一的评点，所以前面超高额的评点是没有人使用到。但这个很奇怪啊，内行人就是知道要去把房子盖出来，大家看他盖房子也是要付出一些成本嘛，但是他领的补助据了解这登记人里面的三个人到别处还有再去盖出别的房子，那我没有说他违法哦，他们可能知道这个当中的美感，那他们是合法去领取这个巨额的补助，但是根据我们前两集所追踪，一般民众领到补助大概就是100-200万，而且还要负债，负债个2-400万都有，才盖得回现在营建物价指数上涨的房子。我想这个就是第一个哈，聪明人他会钻法律的漏洞。是，以前我们在做工程征收土地，种树有了，就种了树，然后一棵多少钱我们就赔了，但是其实相对是小钱。是，那航工程这个的话就是显示两个嘛，资讯不对等，就这一些人可以事先掌握到未来的资讯，所以他就利用这个空间去把房子种出来，从里面赚取利益，严格上来讲都合法。是，那你说真的要去抓他什么时候种？很简单嘛，我把这个这几年的航照图全部调出来，其实我就很难，就很容易认定你这个房子是不是种出来的。对，这个从航照图上面来看是一清二楚的。假如你真的想要办，事实上你可以这么办，但是问题是它是合法的，你怎么办？因为以前的办法是这么规定的嘛，所以我是觉得这个这就是凸显资讯不对等，资讯不对等就给很多人很多合法的图利空间，是跟这个魔力的空间呢。我觉得这个我们希望了哈，未来土地征收一定也会继续做，我们希望我们从用科技的角度来看这件事情，是把历年的航照图全部拿出来，这个房子要是在几年前，他一定要规定说你实质使用，而且要用了多少年，你才会有领到补助，甚至说啊，你今年是什么中介这个航空什么航空城市，我请问你有没有报税证明呢？你用了多少水，用了多少电，你报了多少税，对，从这里面我来认定你是不是实质的在地的在地
使用这个房子。是，我觉得有各式各样的方法可以防止它未来不会发生。嗯，但是已经发生了，我们只能讲说这些人很厉害。哎，我们也不好在就在那边揣测说有没有公务员跟他配合，这我不知道。但是很遗憾的是，他是合法的。是，那他就发生了。对，重点是我们希望他未来不要发生。但是桃园航空城其实当初在谈的时候啊，那时候我还在政府服务，我那时候就提醒桃园县，对，4000多公顷的土地征收，中华民国迁到台湾来以后，所有土地加起来没有这么大，我就问你，你怎么办？就是说你怎么办这个业务？是，因为它需要庞大的人力。对，你要是没有东西都想清楚的话，就会发生这种事情。第二个有没有需求？对，就是说4000多公顷的航空城，蛋黄区，我想第三航线那当然是有需求的。蛋白区，我你看从吴县长到现在几年了？对，12年过去了，蛋白区有盖出来吗？并没有。嗯。并没有盖出来，所以郑文灿市长才说这次要他要铁腕哈，要让航空城成真，下一任的市长会感谢他。我请问你，成真以后，当初我们就坦白的来讲，航空城有这4000多公顷的需求，前提是什么？我们是 gateway to China。嗯，我们跟两岸关系很好，飞机飞不完，外国人会利用我们这东西，这个地方可以进到中国的一个转。这个一个窗口，是那这4000多公顷有人有可能会来投资，可是你今天的两岸关系变成这个样子，我请问你，你把4000多公顷土地全部都征收了，最后全真的，假如说照他们规划了，房子全部盖出来，我请问你盖给谁用？你今天去开，你们下次有机会哈，开一趟61号快速道路，你会发现六快速道路的沿线有一堆工业区，全部都整地整好了，路也盖了，然后路灯也装了，然后呢全部在养在长草，全部都长在那儿。所以这也就是我当初一直 challenge 桃园县的，就是说当你的工业区还闲置那么多的时候，你跟我讲说你要框4000多公顷，对，我请问你，你的理由在哪里？所以我是觉得今天蛋黄盖了，我觉得今天我们对航空城，我们真的要好好坐下来讨论。对，我们对这块地，人家好好坐在那里。对啊，人家住在那边好好的，本来可以种东西的。对，你今天好把都把他们拆走了，都把他们这他们领了钱，我请问你，你有真正把这块土地做到最佳利用吗？我们才对得起那些牺牲的人。你今天讲说被迫迁离的人，对，人家在那边可能住了200年了，是，他被迫迁离，领了你几百万，对，这些人种了房子，领了3000万走了，我相信，我希望这些领了3000万走的人，你的良心对得起你自己的良心，嗯，我们政府要对得起这些牺牲的一些这些民众。假如真的要做航空城，我们专业的来谈，对，这块真的它是真的对台湾经济带来一个很正面的东西，我们很专业的来对。假如真的不行，真的就喊停，是不要再去种，不要再去盖文字馆，不要再去盖一些只在长草的工业区。我们来盘点一下了。其实为了这件事情，我当时在内政部不晓得罪了多少人。我跟工业局讲说，你把你闲置的工业区，你全部盘点出来给我。为什么？因为都市计划在我手上啊。是，假如你，我就发现你这个县手上有很多闲置的工业区，我就不会允许你再去做什么这个科学园区。这就是你看嘛，苗栗弄了一个大埔，那个弄一个科学园区，就搞了一堆民怨。然后你今天框了多少所谓的工业区，然后在那边长草，然后你今天再告诉我你要再弄一个4000多公顷的航空城，假如我是内政部长，假如我还是，我很难 justify， 我怎么对得起我自己的这个执掌？所以我是觉得以前的事情就发生了，希望这些人对得起他自己的良心。是，可是我们的政府，真的中央政府、地方政府，我们要很专业的来面对这件事情。是，因为我们前两集有报道到这个当地民众，其实还有大概三百
几百户还没有迁走哈，他们最后、就是、留到最后也必须。很遗憾的，他们必须会被迁走。对对对，那所以有寄出什么十大优惠啊、奖励、拆迁奖励金等等哦。但是其实最重要的根本还是说，在营建指数上涨的现在，什么物价高涨，他们的评点机制只核准到12.2，那新北市呢都已经到16点多，所以张善政市长有说要现在延议，要恢复到。正常的幅度14.7，那这个可能是一个很根本的当然解决方法。这个指标，嗯，其实他们原来住在那儿，他有经济行为。对，你今天我们政府只是在谈说，我把你迁走，让你有一个房子住。是，你有没有想到他在那边原来可以种田的，他到那儿有个房子住，然后他要吃什么？对，他要吃什么？吃土。这才是重点嘛！他小孩原来在那边读小学，读得好好的，你今天到了那边去。马上出现问题了，就学、就业、就养。对，所以其实要迁村是要，事实上是要非常审慎的考虑掉很多非常微妙的东西。这些东西很多都不是用钱可以算的。好，我们先进一段广告，然后回来。我们可以先进一段广告哦，哈。然后待会我们再请部长来做结尾哈。想背着背包自我放风出去走走吗？人们真的很需要一个和自己合拍的背包，一个粉红色的背包可以改变一天的心情。如果你帮他背背包，他会记得你的贴心。中天文创品牌 Keep Going 系列多功能双肩厚背包，樱花粉、奶茶色两款，内有夹层可装 Notebook。即刻入手，请上快点购。有您的支持，中天 Keep Going。好，现在非常感谢那个线上朋友哈，这现在已经晚上6点多了，大家可能赶着要吃饭哈，或者是赶着要回家。那请部长来帮我们总结一下，我再补充一下哦，刚刚那个种房子虽然是合法，但是其实他就是游走在法律边缘哈。对，那他都知道说哦，一颗樱花种了，这个评点比较高。1500点哈，南洋山细叶南洋山1600点，光是农作的部分领了10000多块。嗯，好，那这个监视器呢，大概一只总共有13只，哈，领了也领了几千块，那总共是3000多万。但是，一般老百姓就是还要负债，因为就是要住房子。嗯、那现在营建指数那么高，我们希望张善政市长也能够听到哈，14.7。领完补助的那真的是可能没有办法再补它，但是如果是以地换地的这个最后拆迁户的话、是有机会用14.7的评点，这是我传达桃园市政府地震局的说法、好，那老师可以再帮我们总结一下，让年轻人，让我们的观众更厘清我们要怎么监督这个已经歪掉的政府。好，其实我一直在提醒哈，明年那场选举是关系着台湾的未来。是，即使不打仗，那六座冰山我们都没办法处理。是，要是一打仗，根本就是一次解决了。嗯，那就六座冰山也就不用再看了。嗯，所以我是，然后再加上现在哈，我们很高兴苏贞昌终于走了，虽然我有点不高兴啊，他终于走了，比较难打选战、对，但是我们希望国家好了，在这一年多还在民进党的手上，请他们的行政院长组一个专业的团队，好好的把他们捅的这些篓子、这个烂摊子，好好的赶快收一收吧。对，你收的漂亮，可能民众还会投给你。是，你收的不漂亮，我们真的就要把你下架了。可是把它下架以后，我们下面碰到的问题是，那一个新的政府上来，这个摊子怎么收？对，没错。那我也提醒很多的年轻朋友，你不要以为这件事情跟你没关系。对，欠的每一笔债都是你们欠的。对，劳保、公保垮了，都是你们承担的，会比我们承担的还要来的多。发6000块给我们，不用感谢他们，那是我们的钱。对，那是我们的钱。但是我宁可你新的院长告诉我讲说，假如有个院这个院长上来说，我4600亿不花了，我做出一个计划，在几年之内我要赚4兆6，我就给你拍手。哦，太棒了。就是说，我们现在是一袋种子，
苏贞昌把我们煮成一锅饭，然后给我们吃的，不要感谢他。可是那袋种子好好弄，它可以种出一亩田啊，我们可以好几棵树，什么好几棵树，一亩田的，我们可以吃，我们可以吃吃吃好好。好好多年的，这才是一个专业的政府，是真的，大家眼睛睁亮。好，那这些在政府服务的人，拿出你的专业，拿出你的良心，是，然后把台湾的问题真正看清楚。是，好，太棒了哈。好，如果有任何投诉爆料的话，可以传真跟写 email 来给我们，然后你要最好要。一定要附上一些 证据证物，让我们查证起来，然后跟你了解之后，如果确实这关乎大家利益，我们就会跟你访问，把这事情揭露出来。那另外呢，刚刚看到那个广告哦，中天快点购，如果结账的时候记得输入赖小英代购码 CTI001， 后面就有优惠折扣。然后这个民间特侦组跟食安趋势报告哪里看呢？这个礼拜六下午2:30有食安趋势的首播，好，请大家看。如果很难找的话，因为订阅中天电视免费订阅，实在里面内容太多了，就如果万一找不到的话，就到赖小英的 YT 上面整理好货架，或者是中天电视的播放清单去找，就可以找得到了。好，我们今天非常谢谢李鸿源部长，好，谢谢李老师，然后希望大家都有一个美好的夜晚，谢谢大家，拜拜，好，再见，下次见。